3的给你看了，你们肚子都饿了是不是？好，行，妈妈现在去给你做饭啊！我的拖鞋呢？谁给我？天哪，这一只还有呢。我去给你们做饭，等着我啊！10分钟吃饭。哎，你们3个人可别要我做饭又吃起了零食啊！等着我啊，10分钟搞定。香芹醋搞里头。这什么呀？你要做什么？做什么？快走，走，吃饭，钻呀，钻。吃完的小朋友准备过来洗脸了啊！过来，擦脸了，快来，过来洗脸。下一个，来。好的 ，OK， 好，来，好，走，好，来。那你还别看，也要那个什么玩具跟那个公主一样，这2边都加一个。哦，你还想要公主病？今天有要求是吧？今天是有要求是不是？大家都讲过吧？我拍照的时候我用了一个假的。对呀，都是讲过吧？因为没有讲过吧？因为每个人看头发都没有那么多，你知道吧？好，现在去吧，完了，开始玩，现在走。看这小孩子的袖子，我的个天哪！你看这个袜子，我们家的第11天没脱，这袜子